十年来，31批护航编队，26000余名官兵，安全护送6600余艘中外船舶，成功解救、接护和救助70余艘遇险中外船舶，确保了被护船舶和编队自身的绝对安全。十年来，护航编队先后参加马航失联客机搜救、马尔代夫紧急供水、叙利亚化武护航、也门撤侨等任务，积极为国际社会提供公共安全产品。十年来，护航编队与俄罗斯等20余个国家护航舰艇展开联合护航、反海盗、国际人道主义救援演练，与美盟151特混舰队、欧盟465特混舰队等开展定期交流，先后103次出访3大洋6大洲的63个国家。十年护航，人民海军向前进。展望未来，中国海军将继续向前，为推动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，维护世界和平稳定，做出积极贡献。